今天让我们来用爱发电，电瓶一直没电，来充了2到3次。我们来帮他检查一下，它目前的充电电压只有12.5，但是电瓶我们昨天已经帮它充饱电了。它的发电线圈这边已经发黑，我们刚刚量测，这个发电线圈已经没有作用。除了这个发电机以外，我们还会帮它做一个充电系统的健检，看看充电系统是否还有其他故障跟老化的位置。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